真是涝的涝死，旱的旱死呀！南方热的要死，我们这边这两天可凉快了。今天才25度，我都穿长袖了。这风刮的还可大了，都是凉风，把我豆角腰都刮倒了。上面还有好多豆角子，这豆角子结的太多了，有好多都摘晚了，都老上面了，老了就不好吃了。我都把它摘下来，摘完了洗干净，用冰箱冻起来点，留着冬天吃。有粉丝留言说豆角子吃不完可以晒干菜。不能再晒干菜了。我去年种的豆角子就是这个时候，然后我晒的干菜。刚开始晒的是挺好的，但是过了夏天吧，它会受潮长虫子。我去年切了老多那个豆角干都晒干了，到最后都翻潮长虫子了，白折腾了。今年我也不费那事了，直接开水给它焯熟了，然后放冰箱里给它冻上。这等到冬天吃的时候，就跟新鲜豆角子是一样的了。整个这2大筐我全都给焯了，焯了整整2大盆，用凉水投一下，这焦绿的小豆角多好，晾凉了以后再放冰箱。我先做点吃，土豆炖豆角。最近好多抖音上都说做冒泡豆角，但是今天我也试着做一下啊。小的时候在家里边随便做个豆角，炒吧炒吧，放点水，放点小苏打，一炖出来就是冒泡豆角。但现在这也不知道咋事，是油的事儿啊，还是锅的事儿啊？反正我这是没冒泡啊，泡让我那个做丢了。反正不冒泡吧，不影响口感，吃着一样好吃。就这样的厚豆角，不用吃饭，就这照着一盘子菜都能吃饱。我得多存点，留着冬天的时候炖排骨、炖土豆都好吃。把这个豆角都分装好，按分量，1袋1顿的，装了5袋，然后放到冰箱里边。等到回锦州的时候，给我姐我妹再拿起点，过2天那豆角还能结点，然后再洗点，再焯点水，都放冰箱冻，一下子吃不完。收拾完了，我就带着小不点去邻居家，邻居家院里边有好多抢麻菜。头几天我就看见了，然后我跟邻居说，邻居说你啥时候弄你就自己来。他们家没有人，我开大门自己进来了。不大一会儿我就挖了一大筐，因为他家这嘎达可多的，这玩意串根，一旦有了就年长啊，一片一片的。嘎一筐留回喂鹅吧，我这是吃饱了，大鹅还没吃呢。我这嘎完了赶紧就拿回来了。这小不点还要玩呢，这没时间陪他玩，一会儿再陪他玩吧。回来先喂鹅，把菜都全都剁了，这还有20张嘴等着吃饭呢。这苞米面都吃没有了，这可能吃了。颗粒粮也没了，这马上要断粮了，明天我又还得给他们买粮去。赶紧开饭吧，造吧。今天就这一顿了，晚上又没有吃的了。这2天下雨，也没带小不点出来玩，这一忙活又一天，天马上就黑了，带小不点赶紧出来跑一圈吧。这小不点每次出来就可开心了。